业或地点都可以。你们想要看什么样的故事？医生。医生，好，我们马上用医生来进行我们的音效大师，请开始。哎呀，护士小姐，赶快把那些确诊的挡住啊！我要快塞，我说快塞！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整个急诊都塞爆了。医生啊，等一下，我去把让他们好好排队啊！不要！你们在这里，你们这样子啊，就听你了，没有戴口罩，怎么在咳嗽啊？那么大声的声音，我听咳嗽。我要快塞你！开我！现在我中枪，我要你医。不是他咳嗽很严重吗？我们医疗快要崩溃了，把他干掉就快了。哇，你好狠哦！台北市的医疗要崩溃了，董事长已经讲了，遇到撞墙期了，上面下令处理掉。处理掉，快速处理掉。你有没有那个问题？我肠胃炎，来，我听一下，我听一下。好，听他肚子声就知道。哎呦，怎么流出来了？我们要讲清楚啊！我要先割开才能。我肚子。那个棉花棒给我一下。对，棉花棒捅一下啊！最新的，看看有没有确诊啊。OK 啊。好，滴一下。滴一下。哦。放到这个机器里面。按一下最新型的 PCR 检测，按一下。来，换一下。就会发出这个声音啊。哦。一定是警察来要逮捕你们这群杀人凶手！你们这群医生就是杀人！他怎么还没死啊？现在防疫最大啊，杀不杀人不是重点，防疫才是重点。你确诊了啊，确诊这边啊，你在这边。你还可以验一下棉花棒。棉花棒。好，那个医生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包扎？好了，先包扎好了。把我的这个急救箱。好，急救箱。OK， 先把这个绷带撕一下啊，绷带很硬的啊，来拉一下啊。没有撕开的，没有撕到吧？绷带才撕来。打碎，刚打碎花瓶了。我都拿枪出，很正常嘛。来，帮他过去。快死掉了。血流不止啊！手术刀，我现在直接在这里做手术，因为已经都塞满了，没有地方了。这个手术刀很厉害啊！那个割下去就知道了啊，里面那个子弹把你拿出来，再说啊。来，割一下。怎么吸了一大堆东西啊？我拿到电动的啊。电动手术刀。子弹吸出来了没有？你说？还没啊，那个血流太多了啊。那个还是验一下吧，对。哎呀，刚刚那个声音是确诊嘛？对，我确诊。而且太丑吧！阴性。为什么阴性要放屁？我放屁吧？为什么阴性放屁啊？董事长。我就问这个机器说，他有没有确诊？他确诊对不对？放屁！我有没有确诊？放屁！好消息，你阴性，你有确诊。好消息是你现在血流有点多。我们现在马上进去急救啊 ，OK， 那个夹子，把子弹夹出来啊 ，OK， 好，走，有点深了，我有点脑花，你看一下要把东西把它剥开啊，那个撑开才行啊。撑开，来，来撑着。这个钳子，好了，把它撑开了。大力点，要声。有这个皮整个崩开的声音。你怎么打他？我在转移注意力。确实啊，有一点用啊，现在我的头好硬啊。医生，他已经不行了，你看那个心跳表上面那个心跳已经，看一下心跳表已经那个声音。谢谢你，你快没心跳了。OK， 那就这个没救的地方没救。是因为没救。没办法嘛，就至少先救你啊。我的肠子都还在痛。痛了很久。我不知道，这个把它处理一下。处理一下啊。爆多了，我就不该下班了。把它处理一
下，处理一下，处理一下好，来这个肠子，不然就塞回去吧。先塞回去，先塞回去。哦 OK，好，那把它的那个缝一缝。哦，黄一黄，我来。啊。哦。 OK。哎。好，最后呢，把那个强力的哦。那个粘胶的贴上去，粘胶贴上去。贴上去。